马路上一路消毒到巷子里面各个角落都不放过，因为新北幼儿园群聚感染已经扩大到11人。可以看到这里是新北的幼儿园，今天又爆发群聚感染，传染给8位幼儿跟1位家长，可以看到里面也已经做紧急停课。看看编号按16129的老师，8月27到8月30出现症状，还是持续到幼儿园上课。9月4号，因为老公按16128确诊，才被框列裁检出来。幼儿园初步筛检出炉，有8位小朋友和1位家长被感染 ，CT 值落在14到35.8之间。在学校跟学生相处的时间相对的长，在这里面是不是有一些几波的一个传染？阳性率非常的高。那我相信这个案子可能这个里面阳性的案子可能会更多。毕竟目前筛出的15人中已经有9人确诊，阳性率高达60%，感染的8位幼童和1位家长全部送医，47名学生和10位教职员，还有18位附属安心班的学生全数居家隔离。会啊，大家会担心啊，我是看什么那么多新闻在这里。附近居民难免忧心，因为按16129老师足迹也曝光，他在8月22号搭乘捷运板南线以及805公车到新泰游泳池站，8月29曾到板桥环球购物中心 B1， 而且密集在8月底到9月3号间搭乘板南线往返板桥跟土城，环球购物中心也紧急闭馆消毒。当你进入到社区感染以后，整个疫情的控管就不是像我们想象中的那么简单。就怕疫情扩大，新北市不敢大意，只是连北市也很忧心，因为台北市有幼童去过这间新北染疫幼儿园，双北疫情恐怕难以脱钩。新北报道。